世界十大最美丽湖泊。世界各地拥有无数令人叹为观止的湖泊，每个湖泊都因其独特的地理位置、自然景观和人文历史而闻名。以下列出十个被广泛认为是最美丽的湖泊。贝加尔湖，作为世界上最古老、最深、水量最大的淡水湖，贝加尔湖以其清澈透明的湖水和丰富的生物多样性而闻名，湖畔的壮丽山脉和茂密森林更增添了它的魅力。普利特维采湖群国家公园，这座国家公园以其一系列的湖泊、瀑布和洞穴而闻名，湖水呈现出从翡翠绿到深蓝色的多种色彩。莫诺湖，位于加州东部的莫诺湖是一个高盐度的碱性湖，湖中栖息着大量的藻类和微生物，使其呈现出独特的蓝绿色。日内瓦湖，位于瑞士和法国交界处的日内瓦湖是欧洲最大的高山湖泊之一，湖畔的城市和山脉风光令人陶醉。路易斯湖，位于加拿大班夫国家公园的路易斯湖以其翡翠绿的湖水和雄伟的维多利亚冰川而闻名，是加拿大最具代表性的自然景观之一。布莱德湖，斯洛文尼亚的布莱德湖是一个冰川湖，湖中央的小岛上有一座教堂，成为斯洛文尼亚最受欢迎的旅游景点之一。鲍威尔湖，位于美国犹他州和亚利桑那州交界处的鲍威尔湖是科罗拉多河上的一座人工湖，湖岸线曲折多变，来古壮观。太浩湖，太浩湖是北美最大的高山湖泊之一，湖水清澈，四周环绕着雪山，是冬季滑雪和夏季水上运动的圣地。加尔达湖，加尔达湖是意大利最大的湖泊，湖畔的城市和村庄充满了历史和文化气息。阿蒂特兰湖，位于危地马拉高地的阿蒂特兰湖是一个火山湖，湖畔的玛雅村落和火山风光使其成为中美洲最受欢迎的旅游目的地之一。